天穿出去不能见太阳，晚上穿出去不能见灯光，刮风下雨不能穿。那啥时候能穿？我也很纳闷呀，我也想问老板，到底这衣服啥时候能穿呀？女子花4000块钱买一件粉色貂，店家告诉她，这衣服白天穿出去不能见太阳，晚上穿出去不能见灯光，刮风下雨时也不能穿，这还是正常的衣服吗？那这件衣服啥时候才能穿呢？王女士也感到很纳闷。更让她纳闷的是，这衣服存在着质量问题。眼前的女子便是王女士。据她所说，前段时间她在当地的皮革城看中了这一件粉色貂，试穿后发现挺显气质的，于是花了4000块钱买下了这件粉红貂。王女士把衣服买回家后，却看这件衣服很不顺眼。她发现衣服才穿了3天，领口处和袖口处都开始发黄，就像一个人没有洗澡穿脏了一样。这让王女士感到纳闷，衣服才穿了3天，原本纯粉色的衣服却变成了黄色，让她气愤不已。于是王女士立马找到了商家讨要个说法，可商家却一口咬定是王女士自己穿脏了，并不是掉色，拿去干洗一下就好了。王女士觉得有道理，二话不说就拿去干洗店干洗了，却没想到洗完后衣服还是没有任何的区别。于是王女士再次找到商家，氧化的问题人厂子里修不了，现在没有说不给你修，姑娘，真的是我给厂子里打电话，人家给我的回复就是这。商家的回复是衣服氧化了。王女士认为衣服就穿了3、4次，怎么就氧化了呢？这么快就氧化，那么肯定是衣服存在着质量问题。王女士又再次找到了商家讨要说法，可商家的态度却有了变化，这让王女士很生气。后来店老板就说，他返厂给我维修，这个费用让我自己来出，我也同意了，费用我出。现在他也不维修了，我出钱他们都不维修。女子花4000块钱买粉色貂，不料穿了3天后发黄，商家解释说是衣服氧化了，但王女士认为衣服存在着质量问题。商家表示衣服可以返厂维修，但是费用要王女士自己出。王女士觉得既然商家不愿意出钱，那就她自己出。想不到的是，王女士同意了自己出钱后，商家却反悔了。商家态度的转变也让王女士生气不已。为了了解更多的情况，调查员也陪同王女士来到当初购买粉红貂的商家讨要说法。你问别的厂子也可以，你可以问问氧化到底属不属于质量问题。面对王女士的质疑，商家解释道，他们不是不给返厂维修，而是厂家修不了。王女士不能接受一件好好的嫩粉色的貂，如今却完全变了样。如果衣服不修的话，她根本没法穿出门，衣服不仅发黄，还显得邋遢，怎么看都像是一件旧衣服。至于返厂维修的问题，王女士表示自己是在店铺里购买的，现在衣服存在质量问题，那就应该由店铺去联系厂家，沟通协商返厂维修来解决问题，而不是将问题推给顾客，让顾客去联系厂家。那他的权益又有谁来维护呢？对于商家说衣服不能见光的问题，商家对此也做出了答复，不是说不能见太阳，是不能暴晒，不能在灯光下一直打着它，那是家里面没有这种射灯，不会有灯一直照着。商家坚定认为王女士的衣服明显就是氧化所导致的。这个衣是我们买的版，也可能已经有7个月到8个月，甚至更长的时间。那所以这就是问题。粉红貂穿了3天就发黄，商家表示是氧化现象。那么衣服这么快发生氧化，是不是正常的呢？带着这些疑问，调查员随后也联系上了区域负责人了解情况。区域负责人表示，王女士买的这个貂从进货到店里售卖就已经挂了7、8个月的时间了，甚至还更久，因此不排除会出现氧化的情况，属于正常现象。王女士说自己身为消费者，衣服应该从买回来的那天算起，她买回来3天才穿了几次就出现发黄氧化的情况，这不应该由消费者自己来承担，无论是谁都无法接受这种情况。通过调查员的努力下，双方经过协商沟通达成了一致。对于王女士购买的粉红貂3天氧化发黄一事，商家决定赔偿王女士1000块钱。目前王女士已经收到了赔偿款，此事就得到了解决。4000块钱买件衣服，对于大多数人来说都会觉得不便宜。既然是贵价的商品，那么商家很有必要把注意事项提前告知消费者，避免后续出现售后的矛盾。对于消费者来说，买贵重物品时也需要提前了解，避免出现不必要的损失。对此你有什么看法呢？